俗话说得好，好话说得俗，同行如敌国。这个在汽修工的微观世界里没有，宏观世界里有个别存在。这辆车是一位同行在附近年检的时候发现后座刹车不合格，然后来到汽修工这里做一下整备。当然他也懒得出手，那汽修工就不客气了，是刹车分泵损坏了，我负责拆，他负责装，工时收一半。我看师傅手忙脚乱的样子，我都怀疑他平时很少接触这些小货车的吧。不管他了，因为我又来活了东风小康，叫帮忙检查一下电池，如果实在不行就换了它。检查发现的却全是虚电。大姐说那就换了吧，都用了3年了，我看价格也不贵，这个型号的电池算是汽车界的千年老二了，倒数那价格肯定是相当哇塞了。装好电池就要进行必不可少的启动测试环节，你看一点急着，能量满满的感觉，发电也正常。大姐表示非常满意，爽快付了款。接着来了辆金杯新快运，小哥说空气滤芯都吸变形了，没拆之前我都不相信，拆了之后一看的确这个空气滤芯中间是扁，就 2.0 的排量有那么猛吗？我估计之前小哥拆出来检查的时候不小心踩了一脚再装回去的。不过没关系，来到汽修工这里必须得给你现货安排。接着基本同时来了2辆车，一辆日产轩逸，另一辆江铃特顺。日产轩逸是来整备刹车的，江铃特顺是来维修底盘一下。那就先易后难吧。这种简单的后悬挂是不是马路3大妈的标配？这个前轮胎都偏磨了，那意味着底盘应该是有部分零件损坏了。继续深入检查，发现下摆臂球头也损坏了。这个下摆臂松的真的有点严重，不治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换刹车片这个项目看似简单，实则一点都不复杂，10来分钟就能搞定。这时候大哥还在拍这个轮胎，应该是发朋友圈吧。大哥总是在我工作的时候进行拍照，这回我一口气全拆了出来，就让你拍个够。前后刹车片都磨损的比较均衡，现在统一换了也是有好处的。由于大哥一直在我旁边聊这聊那的，差点忘记拆这个下摆臂了。现在汽修工演示一下这个球头损坏后的症状，你看现在用手轻轻拿着球头都可以随便上下活动。现在再来看看新的下摆臂球头，单用手是很难搬得动的，那是非常紧的。安装这个下摆臂是有一定的技巧，不建议小白安装，动手能力强的不在建议范围内，要不然为了省点工时费，弄个大半天的，真心不值，还不如刷刷抖音舒坦。装好后进行人工 AI 测试，你看现在稳定了吧？接着轮到江铃特顺，跑50码以上噪音巨大，就是那种嗡嗡的声音。检查发现是前轮发出的。处理这种故障，第一时间就要将轴承拆出来看看什么情况。你看这个轴承里面布满了金属碎片，那能不响吗？检查故障的时候就叫修理工，查出故障后这时候就改名了，就叫换件工。这个轴承也是相当好换的，一般只需要小锤42下就能搞定。上这个螺丝要有经验才行，不能紧也不能松，要恰到好处才行。你看这原声视频，新的轴承装好后转动测试，没有异响了吧？非常顺滑。这时候却又发现新大陆了，这个平行杆连接杆都损坏了。大哥虽然没有吩咐，那干脆也换了再说吧。这回不换也得换了。另一边竟然完全没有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掉了的，一点痕迹都没有。咱们的实力就这样，坏的给你换新，缺的给你装上，一切现货安排。装好后进行路试。其实找对故障点修好后，我一般都不会浪费时间外出试车。这辆是单位车，需要送车回指定地点，那反正都要上路的，就当测试了。测试正常，
异响消失，非常静音，完美交车。今天就干了几个活啊，赚不赚钱不紧要，主打的就是轻轻松松又一天。好，明天见，拜拜。